6月13日，曾经的微博更新了一个视频，并且说论一个相声演员的豪迈，手里没有板是不行的，并且艾特了 MC 天佑。黄金在视频中含卖了 MC 天佑的经典曲目《一人饮酒醉》。一人我饮酒醉，醉了佳人成双对，两眼始终相随，只求他日能双归。娇女我轻抚琴，任惜他似竹林，痴情红颜心甘情愿，千里万军寻。MC 天佑也转发了曹云金的微博，并且称：“哈哈，下次喊麦一定先买个快板。”这次满足了很多黑粉的想法，因为我直接用快板喊麦了。斩断情丝红青光，千古留名传佳话。我两年征战白发，一生征战何人陪？谁是谁非谁相随？戎马一生为了谁？我能爱几回？曾经回应了天佑说：“百里三千前辈，夺了王位成仙，豪情万丈天地间，我续写另类帝王篇。”红尘是非斩断，久经沙场人心乱。当年扬名又立万亩，为这一战遗憾相思。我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。